涡扇发动机属于机械增压还是涡轮增压？涡扇发动机全称涡轮风扇喷气发动机，名字里面带了个涡轮，这么分类的话，那肯定是涡轮增压了。其实航空发动机的涡轮和汽车发动机涡轮基础原理是一样，当然也有很多不同的地方。那什么是机械增压呢？机械增压的原理是通过提升进气气管内的空气压力，克服气门的干涉阻力，增加喷油量，往发动机内压入更多的空气，使发动机每个循环可以燃烧更多的燃油，从而提高发动机的升功率和平均有效压力，使汽车动力性、燃油经济性和排放都得到改善。而涡轮增压，实际上它的实现是通过涡轮增压器来达到的，利用发动机排出的废气惯性冲力来推动涡轮室内的涡轮，涡轮又带动同轴的叶轮，叶轮压送由空气滤清器管道送来的空气，使之增压进入气缸。当发动机转速增快，废气排出速度与涡轮转速也同步增快，叶轮就压缩更多的空气进入气缸，空气的压力和密度增大，可以燃烧更多的燃料，相应增加燃料量和调整一下发动机的转速，这样就可以增加发动机的输出功率了。如果想系统学习的同学，可以加一下屏幕上方的 QQ 群177764921，我们每天晚上8点都会有一节高品质的飞镖机械自动化设计公开课，等你来看哦。